同学们好，我们开始学习第26章合并财务报表。这一章内容非常重要，用的时间也会比较长。当然，考试分数也比较高了。这一章内容就是合并财务报表的合并范围，还有合并财务报表的编制。那其实我们主要关注的是调整抵销分录，非常重要的一章。近3年主要的考点：购买日的确定、合并成本的计算、合并商誉的计算、合并财务报表中调整分录、抵销分录的编制、出售部分投资丧失控制权及不丧失控制权的会计处理等。我们要关注的主要问题，一个是合并财务报表的合并范围，第二个将长期股权投资由成本法调整为权益法的会计处理，第三，对子公司个别财务报表进行调整的会计处理，第四，合并财务报表抵销分录的编制及合并财务报表合并数字的计算，还有第五，特殊交易在合并财务报表中的会计处理等。今年教材的主要变化，一个修改母公司购买子公司少数股权处理原则的相关表述，就是原来似乎没有说全，今年加入一点内容做了补充。第二，修改在不丧失控制权的情况下，部分处置对子公司长期股权投资处理原则的相关表述。第三，增加子公司发行优先股在财务报表中的列报原则。第四，增加一体化存续相关处理的原则。还有对教材的例题修订完善，主要这样一些变化。这一章的主要内容一共呢是12节。第一节合并财务报表概述，第二节合并范围的确定，第三节合并财务报表编制原则、前期准备事项及程序，第四节长期股权投资与所有者权益的合并处理，同一控制下的企业合并的，第五节长期股权投资与所有者权益的合并处理，非同一控制下企业合并。第6节内部商品交易的合并处理。第7节内部债权债务的合并处理。第8节内部固定资产交易的合并处理。第9节内部无形资产交易的合并处理。第10节特殊交易在合并财务报表中的会计处理。第11节所得税会计相关的合并处理。第12节合并现金流量表的编制。我们下面看第1节合并财务报表概述。这一节里面会谈2个大的问题，第一个是合并财务报表的定义，第二个是合并财务报表的构成。那相对来说不太重要。我们先看合并财务报表，它的定义：反映母公司和其全部子公司形成的企业集团，这是合并报表非常强调企业集团整体财务状况、经营成果和现金流量的财务报表。当然我们现在谈合并财务报表，母公司、子公司肯定是的，另外有的没有形成公司，合并时比如说结构化的主体，还有什么可分割的这些部分都是要进行合并的，完全是站在集团整体上来考虑问题，反映整体财务状况，合并资产负债表，整体的经营成果，合并利润表，整体的现金流量表，现金流量表呗，整体现金流量。那有这么一点说一下，合并报表由母公司来编，但我们合并报表里面也有豁免，比如说投资性主体，投资性主体呢一般的都要求是以公允价值计量及其变动基础当期损益的。那在这种情况之下，如果说母公司是投资性主体，且不存在为其投资活动提供相关服务的子公司，那就不用编合并报表。它呢就是按照公允价值计量其对所有子公司的投资，公允价值变动及当期损益。
这投资性主体后面呢会给大家进行说明。你就可以想象，比如说基金公司，那基金公司每天每个交易日之后都要公布每份基金是多少钱净值，实际上它就是按照公允价值计量、公允价值变动及当期损益的。这样也就是说，母公司要是投资性主体的话，如果说有为它相关活动提供服务的子公司，那它得合并；要是没有的话，那就应该以公允价值计量、公允价值变动及当期损益。这什么意思呢？如果说有危机投资活动提供相关服务的子公司，一些操盘手，那这一些人员有一个公司，公司呢就是指挥说买什么什么股票，什么时候买，什么时候卖，那他也会有一些资产，也可能会有负债。那他不是说自己去拿着这些钱去进行炒，是为别人进行一些指导，为母公司提供相关的服务。那母公司把这样的公司纳入合并范围，剩下的那他的那些公司、基金子公司都是有钱，都按照公允价值计量、公允价值变动及当期损益，所以他就不合并了。那第二个，合并财务报表的构成。合并财务报表至少包括有合并资产负债表、合并利润表、合并所有者权益变动表、合并现金流量表，还有附注。其实跟个别报表的构成一样的，只是我们现在谈是合并财务报表。第二节，合并范围的确定。在这一节里面会介绍4个问题。第一个，以控制为基础确定合并范围。第二个，纳入合并范围的特殊情况，对被投资方可分割部分的控制。第3个问题是合并范围的豁免，其实就是刚刚所谈到的投资性主体这件事情。第4个问题，控制的持续评估。我们这一节重点的内容要判断什么样的一些公司或者什么样的一些主体要纳入合并范围。先看第一个大的问题，以控制为基础确定合并范围。我们现在是非常强调合并范围控制。那什么是控制？是指投资方拥有对被投资方的权利，力量的力，英文 power， 不是那个 right 那个权利。通过参与对被投资方的相关活动而享有可变回报。这有一个词，说并且有能力运用对被投资方的权利影响回报金额，这就谈控制。有的人说2要素，有的说3要素。说3要素，一个权利，一个可变回报，然后第3个运用权利影响回报金额。实际上这后面第3个运用权利影响回报金额跟第1、第2是一样的，它两者之间的关系嘛。我不管它2个、3个，反正你要是围绕着控制，一定是要有这种权利，后面会谈这个权利指的是什么，要有可变回报，然后运用权利影响这个金额，回报金额数，控制。说投资方在判断能否控制被投资方时，具体判断如下。说第一，判断通过摄入被投资方的活动享有的是否为可变回报。那先就说了，说可变回报的定义，可变的嘛，能够变的，不是固定的。说这可变回报可能是正回报、负回报，或者包括正回报、负回报。你比如说你投资一家公司，持有它多少股股票，它可能是获利，那我们就会得到正回报，它可能发生亏损就属于负回报，这没有什么太特别的。第二，可变回报的形式，
说投资方在评价其享有被投资方回报是否可变以及可变的程度时，你要基于合同安排的实质，而不是法律形式，看这些东西。然后后面就谈到一些，你比如说，投资方持有固定利息债券投资时，说是不是一定就是固定回报，固定利息的？然后讲呢，那不一定。说债券存在着违约风险，投资方需承担被投资方不履约而产生的信用风险。我告诉他，这也是可变回报，不是固定的。那可能这一部分的债券说是固定利息，他到时候可能不付了，所以是个可变的。然后他又说，投资方管理被投资方资产获得固定管理费，说也是一种变动的，能不能一定获得也不好说。就把这些呢都做成可变回报，那就大部分你想都是可变回报。后来我想，什么不是可变回报？你要投资国债得到利息，咱们不要认为国家有违约的一些风险，那应该算固定的了。这个无所谓。本身呢，你要是进行股权投资达到控制，持有股权投资最终得到的回报，那一定是可变回报，这没什么好说的。第二，判断投资方是否对被投资方拥有权利，并能够运用此权利影响回报金额。那看权利的定义，就非常强调权利。我们谈权利时呢，是说主导被投资方的相关活动，他要进行融资，进行一些生产经营。那这些呢，投资方只要能够主导的话，那就表明拥有权利。在判断的时候有没有权利，要注意下面这么几点。一个说，权利只表明投资方主导被投资方相关活动的现实能力，并不要求投资方实际行使其权利。也就是说，你没有行使，也不表明就没有权利。比如说，投资方在被投资方董事会里面有半数以上的成员，而章程规定相关活动的主导重大的决策半数以上通过即可实施。也就是说，我现在没有实际行使，董事会一共有9个人构成，我现在拥有5个，行了，那就是权利。第二个，权利是一种实质性权利，而不是保护性权利。那后面会说，保护性权利不能算，一定是实质性的，实际可执行的。比如说，如果说资产负债率超过 50% 了，再要进行融资时，要求所有的一些股东都得同意。这就是少数股东在保护自己，是一种保护性权利。如资产负债率没有超过 50% 时，这些少数股东什么都不管。那我们现在谈到的权利不是保护性的，实质性的。再有一个，权利是为自己行使的，而不是代其他方行使，这有代理人的问题。那最终实际上权利是属于那些投资者的，主要责任人的。第四，权利通常表现为表决权，很多情况下都是表决权，但有时也可能说靠合同来进行安排。后面会谈到结构化主体，它不是表决，完全是由合同来进行安排，谁来进行主导。你比如说，我们是银行，把一些贷款转给信托机构，让它进行资产证券化。然后呢，信托机构依据这些贷款，因为贷款将来它以后也可以收回本金、收回利息，依托这个发债，发行债券，形成一个结构化主体。那发行债券当然投资在干别的一些事情了。那这个结构化主体里面，就是合同来说谁去进行主导。那可能说我们去主导，也可能信托机构去主导，不是投票。
那如果我们来进行主导的话，那也是拥有权利啊，合同安排。那下面我们看第二个相关活动。第一个识别相关活动，谈相关活动说是对被投资方的回报产生重大影响的活动，不是说所有的活动都算，一定是相关的。你比如说一些行政性的一些活动，那可能并不见得就很重大，对回报产生重大影响。说这些活动可能包括但不限于相关活动，当然一般我们谈到控制嘛，是与这些资金大部分情况相关的了。商品劳务的销售、购买，金融资产的管理，那你资产购买处置、研发、确定资本结构、获取融资，其实很多是属于财务这些方面的融资、投资还有资产的一些管理。那这些当然都是对回报产生重大影响的。那你比如说有一些社团什么什么这些活动，那可能就不属于这种相关活动。第二个，分析相关活动的决策机制，你怎么去主导相关活动？机制是什么？比如说对被投资方的经营、融资等活动做出决策，主导它了。那经营、融资，这肯定算啊，预算，这些都是。然后再有任命被投资方关键管理人员或者服务提供商。那其实在主导一个公司相关活动的时候，董事会要能够决定高管，实际经营过程中的活动都是由高管人员在运营运作，总经理、副总经理、财务总监是这样的。所以这就是一个相关活动的决策机制怎么进行的。然后说两个或两个以上投资方能够分别单方面主导被投资方不同相关活动时，如何判断哪方拥有权利？那这种情况也确实存在。比如说成立一家公司 A 跟 B 组成的， A 呢，他在研发这些方面技术方面有特长， B 是在运营这些方面市场方面有特长。很可能说我们成立一家公司，这家公司在技术研发阶段由 A 来主导相关活动，他来决定。等已经研发结束之后，进入到生产经营了，进入到市场了，由 B 来进行主导，这完全是可能的。两个以上投资方单方面主导有可能。然后下面说权利是一种实质性权利，实质性权利说有实际能力行使的可执行的权利，要主导相关活动，你能够执行。那一般的来讲，实质性权利就是你当前能够执行，但在某些情况下，目前不可执行的权利也可能是实质性权利。说现在不行，那以后也可能会行。比如现在投资持股比例没有达到半数以上，但是有股票期权，在20天一旦要行使完之后，持股比例就在50%以上，而到下次开股东会还有30天的时间。那你下次开股东会之前，我们这边股票期权移行权已经就在半数以上了，所以现在不可执行，等到下次开会时，开股东会，我就有这种权利了，也是实质性权利。一般的现在是可执行的，但特殊情况现在不执行也可能是。接下来保护性权利，这是一些特殊情形了，就像刚才谈到的，有一些情况，一些股东要保护自己，说你决策者出现什么违约了，那我就可以阻止你。
你没出现违约，正常的没事儿。或者说资产负债率超过50%，你在决策者再想融资的话，我得同意。那保护小股东的利益吗？这叫保护性权利。我们谈到的权利一定是实质性的，你有能力可以执行的，比如说融资、预算、投资这些方面可以执行的，可以主导相关活动，但保护性权利不算。接下来，权利的持有人应为主要责任人，就主导被投资方相关活动的现实能力是主要的，不是代理人。主要责任人投资的呗。说评估控制时，代理人的决策权应被视为主要责任人直接持有。权利一定是主要责任人的，而不是代理人的。你看代理人在这做什么，但他不是。比如说某一家上市公司的董事长，基本不持有这家公司股票，他是带一个大老板，因为他只是持有5000股，那根本不算数，很少很少。他是董事长兼总经理，他代表的是一个大老板，这大老板特别有钱，有自己的飞机。那开会时大老板不来呀，他的上市公司好几家，然后就委托谁去代表他，所以一到开会的时候是代表谁谁谁，代理人。但他的权利是谁的？是那个大老板的，是谁我就不说了。你要分清这个事情，他只是代人来进行行使。再有，权利的一般来源来自表决权，这个实质性权利我们还是看表决权。特殊情况下是合同安排，一般的还是表决权，直接或间接持有被投资方半数以上表决权。那可能是直接的，可能是间接的，也可能直接和间接合在一块儿的。我们看一看，比如直接拥有半数以上，一般来讲章程里都规定拥有半数以上表决权，但是也有的章程里面说要2/3以上通过才可实施，那就看情况了。考试时你看他怎么讲。比如说 P 公司拥有 S 公司60%股权，那就直接拥有呗。P 公司可以主导 S 公司相关活动，控制，间接拥有半数以上。假如说 P 公司拥有 S1 公司70%， S1 公司拥有 S3 公司80%。由于 P 公司控制 S1， S1 又控制 S3， 所以 P 公司拥有 S3 间接80%，控制了。我们算控制不控制谈间接的时候，用的是加法规则。比如说 P 公司拥有 S1 51%也可以，只要控制它。S1 拥有 S3 80%，它间接就是80%，而不是两者相乘的关系。那举个例子，要是 S1 公司拥有 S3 60%， P 呢拥有 S3 也是60%，间接的，你不能说42%，那不行。你说42%没有达到半数，事实上你说控制 S3 没有，就是 S1 要拥有 S3 60%，控制了，否则 P 就对 S1 没有控制好。但是真正算归属于母公司利润时，那肯定要用乘法规则了。我们控制不控制概念决定的时候，是只要 P 公司控制 S1， 好了就可以谈间接。那如果说 P 没有控制 S1， 谈不上间接拥有，只有间接。然后下面一个直接和间接合计拥有半数以上。比如说 P 公司拥有 S2 公司90%， P 公司拥有 S4 公司30%，直接的啊。S2 拥有 S4 60%。由于 P 公司控制 S2， 所以 P 公司间接拥有 S4 60%，那叫直接和间接，现在是90%了。
这叫表决权，可能直接，可能间接，也可能直接和间接合在一起。那第二个，持有被投资方半数以上表决权，但没有权利。那这种情况也可能会出现，比如说有一些活动你不行了，被查封了，不让你进行了，法院给你封了，或者有一些呢是交给管理人去主导去了，已经要破产，由管理人来主导一些活动了。你说你现在拥有半数以上的表决权，但已经不行了。说投资方还有虽然拥有被投资方半数以上表决权，但当这些权利不是实质性权利的时候也不行，你不拥有了，你就说不是实际可执行的，那当然就不能算数了。直接或间接组合结合，也只拥有半数或半数以下表决权，但仍然可以通过表决权判断其拥有权利。也就是说什么意思？在半数以下的不见得就没有实质性权利，不能主导相关活动，也可能会有。比如说我们有一家公司拥有被投资单位 39% 的表决权，那 61% 的都是一些农民，人家说了你给我分钱就行，分利就行，什么都不管，那你 39% 当然就可以主导了。我们下面看一个例题， A 公司持有 B 公司 48% 有表决权股份，剩余股份由分散的小股东持有，所有小股东单独持有的有表决权股份都没有超过 1%， 且他们之间或其中一部分股东均未达成进行集体决策的协议。那很显然这 48% 就够了。一般真正要是开会时，小的股东有的在网上投票，他们也没有联合，怎么能够否决这 48% 的做出的决定呢？没有达到半数以上，但是 A 公司可以主导 B 公司的相关活动，所以要表明 A 公司拥有对 B 公司的权利。这就是我们在做题时也是一样的，不要认为说是半数以上就一定拥有权利，你那个不是实质性的也不行，人法院不让你做了那也不行。半数以下的不见得就没有权利，可能会拥有权利，要看情况。我们再看下面一个题目， A 公司与 B 公司分别持有被投资方 70% 及 30% 有表决权的股份。A 公司与 B 公司签订的期权合同规定， B 公司可以在当前及未来2年内以固定价格购买 A 公司持有的被投资方 50% 有表决权股份。该期权在当前及预计未来2年内都是深度价外期权，前面也都谈到过，要谈价外的就是不可行权的，基本不行权了。如果深度价内的或者重大价内的，那就行权。如果说不行权，说历史上 A 公司一直通过表决权主导被投资方相关活动，那你看这种情况能不能说 B 公司有这种期权 B 公司就可以主导？那不是，它不是一种实质性的权利，因为它本身也不行权，深度价外的，还是 A 公司来进行一些主导。我们再看下面一个题目， A 公司持有 B 公司 40% 有表决权股份，其他12个投资者各持有 B 公司 5% 有表决权股份，且他们之间或其中一部分股东之间不存在进行集体决策的协议。根据全体股东协议， A 公司有权聘任或解聘董事会多数成员，董事会主导被投资者的相关活动。那你说 A 虽然持有 B 40% 表决权股份，能不能主导？那其他股东又不存在集体决策的协议，那肯定 A 就拥有权利了。那当然就要说那12个投资者完全可以联合起来，有这种决策机制，那 A 他就主导不了呗。要看具体的情形。
那题目里已经说了 ，A 公司有权聘任或解聘董事会多数成员，那所以他就可以主导 B 公司的相关活动 ，A 对 B 就拥有权利。接下来说，权利源自于表决权之外的其他权利，来自合同安排。我们前面谈到，正常情况下的权利一定都是表决权，但是特殊情况下，也可能来自于合同安排。就说过一个结构化主体这件事情。刚刚谈到，你要是银行把一些贷款转到信托机构进行资产证券化，信托机构依托这些贷款，贷款会收到一些本金呢，收回本金，收回利息啊。那将来你要依它发债了，发行债券也要付利息啊。然后当然发行债券筹集资金，再做一些别的呀。说这些活动，结构化主体，资产证券化，靠合同安排到底谁来进行主导？结构化主体。下面权利与回报之间的联系，就是运用权利影响回报金额，就大致知道一下就可以了。第二个问题，纳入合并范围的特殊情况，对被投资方可分割部分的控制。那一般的情况下，被投资方你很难把它给分割出来，这种情况比较少。如果是能够进行分割的，得满足什么样的条件？那也就是说，可分割这部分资产不能偿还别人的，只能是对应自己负债这一块。说一个，该部分的资产是偿付该部分负债或部分其他利益方的唯一来源。你不能说我把这部分资产去还别的，你要去还别的话，分割不出来。说不能用于偿还该部分以外的被投资方的其他负债。那第二个，除与该部分相关的各方外，其他方不享有与该部分资产相关的权利，那你其他方也与他没关系，也不享有与该部分资产剩余现金流量相关的权利。我说一个，你们看一看能不能把它分割出来。说假如 A 公司有一家分公司，分公司的经营比较独立，但分公司不是法人，你说能不能把它给分离出来？分离不出来，它不是法人。将来这个 A 公司真的要破产了，照样得拿着那个分公司的资产去偿还债权人的，分离不出来。所以这种情况很少。可能什么样的情况会是？那比如说基金公司，基金公司下边呢，它成立一家小的分公司，那个分公司呢筹集的钱，比如说一些银行给代理，来自于好多一些客户的钱，然后他拿着这些钱呢再去买股票买债券。基金的这个分公司那部分钱取得的钱就是他自己的，他跟别的不搅和。那这一块呢是可以把它给分离出来的，可分割部分啊，一般的情况下很难。但是你说有没有？要有的话就没问题啊，因为基金嘛，哪个经理说是搞一个什么基金，他还现在还不是真正的法人啊，说一个分公司。那现在我对他要能够控制，把它给分离出来，这个可能。分公司这一块的基金买股票赔光了就赔光了，别的基金不管，完全他自己这一块，你要把这个控制可以分割。第三个大的问题，合并范围的豁免，那就涉及投资性主体，并不是说控制的都一定合并，也有豁免这种情况。豁免规定，母公司应当将其全部子公司，包括母公司所控制的被投资单位可分割部分，还有结构化主体要纳入合并范围。所以我们现在纳入合并范围的不见得都一定是有法人的，你像被投资单位可分割部分它不是法人，结构化主体一般也不是法人，我们也要把它纳入合并范围。说但是如果母公司是投资性主体，
则只应将那些为投资性主体的投资活动提供相关服务的子公司纳入合并范围。那其他的不是为你母公司提供相关服务的，自己就是筹集资金呢，然后就去买股票、买债券，那就不合并。那些都是以公允价值计量，公允价值变动及当期损益。那如果说为母公司投资活动提供服务的，当然母公司就要把这个公司的资产呢、债务等等的要纳入它的合并范围了。剩下的都是以公允价值计量，公允价值变动及当期损益，有这么一个豁免的规定。然后讲一个投资性主体的母公司，如果其本身不是投资性主体，则应当将其控制的全部主体，包括投资性主体以及通过投资性主体间接控制主体都要合并。什么原则？如果母公司它是投资性主体的话，只是为它提供服务的合并，别的那些不合并。但是投资性主体母公司，它要不是投资性主体，全合并，把它都纳入合并范围。那下面我们看投资性主体的定义。投资性的母公司同时满足以下3个条件的时候，该母公司属于投资性主体。你就想想基金公司差不多就这样吗？典型的投资性主体。该公司是以向投资方提供投资管理服务为目的，从一个或多个投资者处获取资金。那有些基金公司获取资金那就多了去了，买基金的，那有些老头老太太专门到银行问那个经理买哪个基金，所以这基金公司从多个投资者里面获取资金。第二，该公司的唯一经营目的是通过资本增值、投资收益或两者兼有而让投资者获取回报。他从投资者里面获取资金，然后就买股票、买债券了，特别股票型基金把这个股市给你震荡，这就是吗？第三，该公司按照公允价值对几乎所有投资的业绩进行计量评价，就是按照公允价值来。你要查查上网，基金公司它会告诉你公允价值，每一份基金的公允价值是多少。那下面第三，投资性主体的特征，一个是拥有一个以上投资，那我买股票可能买很多，特别有的是股票债券的可能很多。拥有一个以上投资者，那没问题啊，吸收很多投资者的资金。第三，投资者不是该主体的关联方，投资性主体。第四，该主体的所有者权益以股权或类似权益方式存在，比如每一份的基金大抵有多少多少，这是它的特征。第四呢，因投资性主体转换引起的合并范围的变化。说当母公司由非投资性主体转变为投资性主体了，你只要母公司是投资性主体，就只把为它提供相关服务的子公司纳入合并范围，剩下的都以公允价值计量，及其变动计入当期损益，不就这样的吗？然后当母公司由投资性主体转变为非投资性主体了，原来是投资性的，有一些子公司不合并，现在已经是非投资性主体了，那就全合并。第四呢，控制的持续评估，这一般性的了解。你原来控制了，可能会发生一些变化了，不控制了；原来不控制，可能会发生控制了。这一般性的了解就够了。那这节课其实介绍的内容，主要就是合并范围。合并范围强调控制，控制说拥有权利，享有可变回报，运用权利影响回报金额，重点掌握这个。好，这节课就到这里，谢谢大家。